啊，是不是这个师傅马上在4月4号就飞去大洋洲的澳大利亚和新西兰啊，去调控场性，为6月份，你们这些学员有福报的去修炼，去把场性进行一个安排和调控。为什么要去这个澳大利亚？所以说，大家可以睁开眼睛看澳大利亚的地图啊，在大屏幕上可以看一下这个地图啊，这是赤道周围的一个地图地形，这是一个地图。我们这个印度，大家看印度那个国家啊，印度这个国家是有一个尖尖到海洋里面的，它两边是一个缺口。那么，印度上面是尼泊尔，尼泊尔上面是喜马拉雅山，说是，那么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的喜马拉雅山，就是我们地球上的道立天的支柱啊，道立天的支柱，海拔8000米，说是，但是底漏了啊，漏了两块，漏向哪里去了？因为大家知道，地球形成的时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球体，后来随着这个漂移啊，大陆的漂移，所以是漏掉那一块，它漂移到什么地方去了？哎，我们看澳大利亚，看澳大利亚，看澳大利亚呢？你如果把澳大利亚这块大陆塞到印度那个地方去。你看澳大利亚中间是不是有个中空？啊，两边是不是一个尖坨坨？把它插进去，是不是刚刚好？刚刚好，是不是？那么整个地球人类，这个为什么后期变得堕落？因为你有漏，有漏，有漏，漏在哪里？漏在下丹田，这个你的这个搓基、会阴三角肌。那个海底轮，那么整个的澳大利亚好比就是一个海底的一块什么搓肌肌肉，它漏了，你的魂魄石从底漏，所以是人有生死什么轮回六道轮回。为什么这个地球这个漏对我们人体有影响呢？全息科学。我们人生活在地球，以地球为母，母亲漏了，你怎么能不漏？说是我们从五浊的4%的世界，你没有办法使澳大利亚这块大陆再回去堵住这个漏，但是从场性上有没这个可能？有，啊，这就要有高人来调控。把它的场性拉回去，啊，拉回去堵住这个漏。如果我们堵漏成功了，那么地球上的修道者再修搓积法，再修生根不漏，就太容易了。掌声一下！所以你要一定是跳师傅，为什么他能够高瞻远瞩？他跳在天上往下看，用全息科学。之前我跟你们讲了，你们到高层次一定要学什么？一元，这个全息一元四素方法论。全息就是你的一个头发梢等于你这个人，给警察局可以把你这个人是什么肤色、多大年纪、什么东西都给你全部解析出来。啊，那么对，这叫全息科学。说我们人和地球什么关系？人是小宇宙，也是个小地球。地球有什么，你就有什么。啊，甚至地球这一块的底漏严重影响了我们人身修道，说是大部分修道者十分辛苦，啊，就是难以堵住自己的这个生根不漏。只要生根不漏，就是地仙儿啊，陆地上的神仙啊。啊，此法何等了得！但是，因为没有高人去指点、去调控这块石头，回到这块漏的地方，回到我们的这个地球的
这个会阴三角肌这个部位，说是一直以来啊，修道人这个多入牛毛，成道者凤毛什么令交。24年将要开启一个全新年，今年是23年啊，说是师父要去完成这个惊天之举啊。那么怎么去完成，是大家看第二幅照片，这个呢是澳大利亚的一块石头，大概这个长2-3公里，宽大概也是3-5公里，这么一个巨石，它是红色的，本色是红的，这不是太阳照出来的。大家看到这块石头想到什么？搓鸡垫儿啊，你们练搓鸡的那个屁股那个垫儿，只是这个垫儿很大，因为它是堵地球的搓鸡石。你现在明白了吗？所以是师父要去这里把这块搓鸡石的场性怎么样调动，用来堵住喜马拉雅山往南会阴三角肌这块肉，然后如果把它调控成功以后，你们再修生根不漏就很容易啊。那么然后你这个肉身练成的壳身就堵住了，下面就可以装什么功德海了啊。今年6月份我们会组织大家去这里练好这个搓鸡，堵住自己的漏啊，所以说我先行一步去把这里的场性调控。欢迎点赞留言分享弘扬正法，广结善缘，功德无量。